论语子罕曾说，子绝嗣，无义，无弊，无故，无我。李林先生在丧家狗中对此做了详细解释，一个是推测，凭空猜想，毫无根据，必是武断，结论太绝对，斩钉截铁，不留余地，或非什么不可，拘泥惩罚，不知变通，故是固执，死心眼，钻牛角尖。我是主观，一切从主观想象出发，不考虑客观情况。这就是孔子戒掉的四种思维，同时也应该是每个成年人的修行。勿意，不要主观臆断。一个木匠带着孩子在雇主家干活，木匠干得满头大汗，于是把自己的衣服一件件脱掉。这时他想起了自己的孩子，生怕他热着，也把孩子的衣服一件件脱掉，结果孩子冻病了。在生活中，我们常常把自己当作别人，只凭借自己的感受和想法去做事，而忽略了别人具体的现状和需要。在庄子里曾讲，鲁国的郊外飞来一只奇异的海鸟，老百姓从来没有见过这种鸟，扶老携幼前去观看。消息传进宫内，鲁王以为是神鸟下凡，命令把鸟捉进宫中，供养在庙堂上面。他让宫廷乐队为海鸟演奏庄严肃穆的宫廷乐曲，让御膳房为海鸟摆下最丰盛的酒席。海鸟被这种场面吓得头晕目眩，惊慌失措，他不吃不喝，三天以后就死掉了。原本鲁王是出于一片诚心，想要尽可能的对这只神鸟好，但他却干了一件适得其反的事。许多时刻，我们总以自己的主观思维去认识和判断事物，但如果违背了客观规律，只会事与愿违。其实无论是为人还是处事，一定不可以凭空去猜测或臆断，只有以事实为根据，才能避免好心干坏事。务必，凡事不要绝对。我们都知道，在这个世上没有绝对的得与失，好与坏，输和赢，因为任何事情都有两面性。在《后汉书》里有言，失之东隅，收之桑榆。在《淮南子》里有言，塞翁失马，焉知非福。在《老子》里有言，祸兮福所倚，福兮祸所伏。许多时刻，我们之所以如此，在意失败，在意失去，在意那些不顺心的事，恰恰在于我们把事情想得太绝对。非洲有位国王和一位朋友一道去打猎，国王的马突然受到惊吓，国王从马背上摔了下来。慌乱中，国王右手拿的刀竟然将自己左手的食指划落下来。国王疼得要命，他的朋友却在一旁念叨着，我早知道会这样，不过说实话，这也未必是坏事。国王勃然大怒，把这个朋友抓起来送进了监狱。一年后，国王又去打猎，这次他被原始森林里的食人族部落给逮住了。当他们把国王捆起来准备吃他时，发现国王少了一个手指头，食人族有个规矩，不吃身体有缺陷的人，于是把国王放了。国王逃回来以后，越想越觉得朋友当初说的那句话没有错，于是把那位朋友放了出来，并把这次打猎的遭遇全告诉了他。国王的朋友听了以后淡然一笑，说道，我早知道会这样，不过说实话，你把我关进监狱也未必是坏事。国王不解，这位朋友笑着回答，如果我没有被你关进监狱，这次肯定要和你一道去打猎，没准也被那些野蛮人抓去，我身体又没有什么缺陷，到那时你说会发生什么情况呢？其实无论遇到任何问题，都要多角度的去看待任何事情，有好的一面就有坏的一面，有积极的一面就有消极的一面，有时你以为的坏事中恰好帮你躲过了不明的劫难，有时你以为的好事中恰恰包藏着未知的祸患。勿固，懂得变通。在这个世上有两种思维的人，一种人特别固执，凡事都要一条道走到黑。
另外一个种人懂得变通，在一条道走不通时懂得适时的转弯。在生活中，也许我们要坚守基本的原则和底线，但在遇到麻烦和困难时，也要学会随机应变。老和尚问小和尚，假如你前进一步是死，后退一步是亡，你该怎么办？小和尚毫不犹豫地说，我往旁边去。或许我们常常会在遇事时有一种无路可走的压力，但其实如果你转换一个角度和思维，就能找到出路。财经作家吴晓波曾请罗振宇帮他做一个关于激动30年的采访策划，但采访的对象都是一些当代的知名企业家，想要在预算有限、时间有限的情况下全部采访到，几乎不可能。就在团队陷入绝望时，罗振宇突然提到一个想法，他说，为什么非要采访当事人，不能采访旁观者吗？然后他继续说道，我们书中的当事人一个也不请，只做外围采访。比如张卫敏不是砸冰箱吗？我们不用采访他本人，而是把报道他砸冰箱的第一个记者找过来。后来节目组在2个多月的时间内顺利采访到将近300个跟当事人有关的对象进行访谈。结果这部31集的纪录片不仅大获成功，而且还得到了当年几乎所有的新闻纪录片大奖。许多时刻，局限我们的不是眼前看似翻不过去的山，看似跨不过去的坎，看似解决不了的难，而是当你打破了自己固有的思维习惯，就会想出新的办法，找到新的出路，发现新的机遇。误我，不要自以为是。赵奢是赵国名将，为赵国屡建战功。他的儿子赵括从小的确读了不少兵书，谈起用兵之道，那简直是滔滔不绝，连他父亲都不如他。于是赵括自以为是，觉得自己是了不起的军事家，甚至已经天下无敌了。过了几年，赵奢死去了。这一年，秦国对赵国大举进攻，赵国派了年龄很大的将军廉颇率军迎敌。开始，赵军连连失利，廉颇改变战略方针，他下令让军队坚守城池，以逸待劳，保存实力，把住阵地，从而拖垮秦军。结果秦军由于远道而来，禁不住廉颇的拖延，粮草渐渐接不上，快要支撑不下去了，秦军十分恐慌。于是秦军也施展计谋，派人悄悄潜入赵国散布流言，说秦军谁都不怕，就怕赵括担任大将。赵王听到外面流传的那些说法，便撤掉廉颇，要派赵括为大将来统帅军队。赵括一到前线，便开始胡乱指挥起来，他完全改变了廉颇的策略，大量撤换将官，一时间弄得人心惶惶，军心涣散。秦军派一支队伍偷袭赵营，刚一交战便佯装败走。同时秦军又派兵乘机切断了赵军的粮道，赵括不知实情，还以为秦军真的是败逃，于是他命令部队紧紧追击。结果赵军追了一段后，即被秦军伏兵将追兵拦腰截断，秦军一齐杀出，将赵军各个击破。赵军被秦军围困40多天，粮食早已吃光，又没有接应，结果赵括被乱箭射死，40万赵军也全军覆没。有一句话说，天若让其亡，必先让其狂。一个人无论在任何时刻，都不要太把自己当回事。当你觉得自己很了不起时，恰恰是离危险最近的时刻。古话常讲，人贵有自知之明。一个人看到自己身上的优势并不难，难的是你还能看到自己的不足，才能做到谨言慎行，不至于给自己招来祸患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如果你也喜欢这篇文章，并且让你深有感触，希望你能点赞或留言，表达您真实的感受，并且分享给身边的人。最后，让我们成为更好的自己，感谢你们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感觉被所有人抛弃，生活这么
拼命努力，是不是也算一种远离？这世上除了我，只有千万